你会不会遇到视频拍完了，可是当想要发布视频的时候，不知道去哪里找适合的 hashtag， 又或者是你的 hashtag 是经常放空的，还是你需要花很多的时间去寻找适合的 hashtag？ 今天我就会教大家2个很有效的方式来寻找你的精准 hashtag。重点是这2个方法都是完全免费的。第一，就是在 TikTok 的系统里面打开 TikTok， 点击放大镜，搜索你的产品或者视频的关键字。举个例子，我们在这里就搜索 bag 这个字，之后我们往旁边拉一下，就可以看到 hashtag 了。点击 hashtag 过后，你就会看到全部跟你相关的 hashtag 了，还可以看到每一个 hashtag 它的流量是多少的，所以是非常的快捷方便的一个方法。第二，就是 Google 搜索 TikTok hashtag generator， 又或者是你直接点击这个网站 TikTokhashtags.com 这个网站，点击进去之后，你就继续搜索 bag 这个字，然后点击 search， 这个时候就会给你 most popular TikTok bag hashtag， 也就是说最热门的 bag 的 hashtag 了。剩下的你只需要点击 copy， 然后就可以粘贴在你的 TikTok 视频了。这个网站还支持各种语言哦，所以用起来是相当方便的。重点是它是完全免费的。看完这期视频，相信你会很想马上回去试试。记得帮我点赞，还有关注我的频道哦。我是 JHR Coach， 你的电商导师。如果看完这一期视频，你的 TikTok 账号还没有开始经营上来的话，那么原因只有2个：一就是你还没有采取正确有效的行动；二就是你还没有加入我的 WhatsApp 学习小组去学习。在我的学习群里，我会教大家如何快速的涨粉，增加你的播放量，还有如何经营 TikTok。在里面也有非常多的百千百万的博主在里面分享心得，如何去把 TikTok 做上来。TikTok 里面有什么最新的消息，我们都会一一的去更新给大家听。有什么问题询问，都可以在群里面互相交流。希望大家赶快加入我们的哇塞群，一起成长，一起赚钱。我们会把加入群的链接放在我们的评论栏里面，大家赶快加入哦，因为位置有限。